新能源汽车开空调费电吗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今天博博就来给大家聊一下这个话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口播博主博博。今天博博就来给大家聊一下这个话题。老规矩，点赞关注。博博接着给大家往下聊。随着新能源汽车的普及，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关注这种新型交通工具的使用成本问题。其中一个常见的问题就是新能源汽车开空调费电吗？对于这个问题，很多人可能心存疑虑，毕竟新能源汽车的动力来源与传统燃油车不同，其能耗情况自然也有所差异。那么新能源汽车开空调到底会不会费电呢？今天博博就来给大家详细聊聊这个话题。讲到这里呢，博博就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，大家觉得新能源汽车开空调会不会费电呢？支持的打支持，看看有多少人支持的，是不是觉得这个问题很实际，也很值得探讨呢？别急，博博这就来给大家详细解析一下。首先，我们需要明确的是，新能源汽车的空调系统与传统燃油车有所不同。新能源汽车的空调系统是由电机驱动的，而不是像传统燃油车那样依靠发动机带动压缩机工作。这种设计使得新能源汽车的空调系统在运行时会消耗额外的电能，因此从理论上来讲，新能源汽车开空调确实会费电。那么，新能源汽车开空调到底会消耗多少电能呢？这个问题其实并没有一个固定的答案，因为它受到多种因素的影响。第一，车型的不同会导致空调系统能耗的差异。不同品牌、不同型号的新能源汽车，其空调系统的设计和性能都有所不同。一些高端车型可能采用了更先进的节能技术，使得空调系统在运行时能够更加高效地利用电能，而一些低端车型则可能由于成本限制，采用了较为简单的空调系统，其能耗相对较高。第二，空调温度和风速的设置也会影响能耗。一般来说，空调温度越低，风速越大，能耗就越高。因为空调系统在运行时需要消耗更多的电能来制冷或制热，并将空气吹送到车内各个角落。因此，在使用新能源汽车的空调系统时，我们应该根据实际需要合理设置温度和风速，避免不必要的能耗浪费。第三，驾驶环境和使用时长也会对空调系统的能耗产生影响。在炎热的夏季或寒冷的冬季，空调系统需要消耗更多的电能来维持车内舒适的温度，而在春秋季节，由于气温较为适宜，空调系统的能耗则会相对较低。此外，使用时长也是影响能耗的重要因素。如果长时，那么具体来说，新能源汽车开空调会消耗多少电能呢？根据一些实际测算数据，一辆新能源车使用车载空调1小时大约会消耗3至5度电。当然，这个数据只是一个大致的范围，具体消耗量还会受到上述提到的多种因素的影响。例如，在炎热的夏季，如果车内温度很高，而你又将空调温度设置得很低，同时风速也调得很大，那么空调系统1小时的耗电量可能会超过5度电。相反，在气温较为适宜的春秋季节，如果你只是将空调温度稍微调低一点，风速也适中，那么空调系统1小时的耗电量可能会低于3度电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虽然新能源汽车开空调会消耗额外的电能，但与传统燃油车相比，其能耗情况仍然具有一定的优势。传统燃油车在开空调时，发动机需要消耗额外的燃油来带动压缩机工作，这不仅增加了燃油消耗，还会产生更多的尾气排放。而新能源汽车则不同，其空调系统直接由电机驱动，不会增加燃油消耗和尾气排放。因此，从环保和节能的角度来看，新能源汽车开空调仍然是一种更为可取的选择。当然，对于新能源汽车用户来说，在使用空调系统时，还是需要注意一些节能技巧。例如，适当提高空调温度、降低风速、合理利用内外循环等，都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减少能耗浪费。此外，定期保养空调系统，保持空调滤网的清洁等，也可以提高空调系统的运行效率，进一步降低能耗。除了空调系统的能耗问题外，新能源汽车的续航里程也是用户普遍关注的问题之一。很多人担心开空调会严重影响新能源汽车的续航里程，实际上，这种担心是有一定道理的。因为开空调会消耗额外的电能，从而减少了可用于驱动车辆行驶的电能。然而，这种影响并不是绝对的。通过合理的驾驶习惯和节能技巧，我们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减轻开空调对续航里程的影响。例如，在行驶过程中避免急加速、急刹车等激烈驾驶行为，合理利用动能回收系统等，都可以在一定程度上提高新能源汽车的能源利用率。博博认为，新能源汽车开空调确实会消耗额外的电能，但具体消耗量会受到多种因素的影响。通过合理的设置和使用方法，我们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减少能耗浪费。同时，与传统燃油车相比，新能源汽车开空调仍然具有环保和节能的优势。因此，对于新能源汽车用户来说，在使用空调系统时，不必过于担心能耗问题，只需要注意一些节能技巧即可。不知道大家觉得博博说的对不对呢？如果你也喜欢博博的节目，点赞关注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的精彩节目了。下次再见了。